哥开保姆车来接我们，要载我们到机场。我们第一次坐保姆车，哎，坐前面，啊，坐前面。过了4年之久，我们终于又可以飞了，开心哦！上次你才小二升小三呢，上次我还这么矮，对，现在已经这么高了，要比我还高了。然后那个已经要升大学，然后这个呢，国一升。4年的时间好快，好快哦！天哪！微微的4年哈，终于要再搭上飞机了。对不对？开心吗？开心，开心。等一下呢，两个小孩还不知道我们的座位，我们把他升等到豪华经济舱。对，啊，等一下看看他们两个的表情。对 ，Thank you。要登机了，耶、yeah ！好，我们终于要登机了，是我们的飞机。他们没有感觉，他们没有发现。你们有没有发现位置比较大？对，为什么是保留座？对啊，你们发现位置比较大？你们都没有发现吗？豪华经济舱，很大哎、欸！看旁边的都这样子，黑黑的呀、啊，小小的。是豪金舱，你要舒服吗？舒服。这荧幕真的好大，介绍一下嘛。我们现在坐的这是什么？豪华经济舱。而且这荧幕真的好大。商务舱，拜拜。大口呼吸东京的空气，鼻过敏又发作了哈。我们要搭 NEX。Thank you.
往上升的。好来到东京，这个感觉好熟悉哦，又陌生。我们到了在东京的饭店，到了二楼的拉比，要先 check in。啊，这边有，这边感觉是茶水间，有饮水机，然后微波炉，然后这个是吃早餐的地方吧，我想。哇，好安全哦！电梯出来要感应才能开门进去。它没有设计在那个电梯。对。这边有鞋架。啊，这是双床型的。还好我们没有面对。好可爱的小梳妆台，然后壁挂电视，我觉得整个木质调的很简约，然后又蛮温馨的。饭店的床底是空的，对啊，行李箱可以往里面躲。对啊，不然我们都摆不了东西啊。对啊，这样子。这样就可以了。对啊，然后要拿的时候再拉出来。对。东京饭店都很小，所以只能这样。像我的呢，是我的比较大颗，所以用那个行李架跟椅子合并，这样通道就剩一点点。然后这个门稍微要闪一下。小巧的 Donkey 店哦， Can do 哎，小的，这里面有好多间拉面店哦，哇，这边都有人在排队耶，还有中文简体哦，加卷角，大把。面条是 Q 的哈。他们说加洋葱很好吃，然后这个有姜，然后豆瓣酱、蒜泥，很好吃，煎的脆脆，然后里面呢又很 juicy。咒术回战，你要先拿 JR Pass 的票，不是，这是2月3号我们要的新干线票。哦，零检零检，查房查房查房，我来看你们这间，我看你们这间有多可怕。他们空调没有开。Hello， 你们两个芒果。啊、你们两个没有开空调。我的头发已经整个翘起来了。对啊，早上现在的温度是5度吧 ？4， 4度。嗯，冷吗？还好，还行哦。要出发去购物喽。那吃饱饱睡饱饱了。对啊，我们预计是9:30要出门，但我们 delay 半小时了。正常正常。冬天嘛，行动会比较缓慢一点。走去日本桥的那个地铁站，是Takashimaya。Takashimaya。Yes。这就是高岛屋啦。老爷说他来过哎，对，云端来过啊。是啊，我坐过弄到的。我们的目的地就是这一栋。它这里面有结合很多商店，
是一个复合式商场。哦，外面四度，里面二十几度，好痛苦哦。好热。对，很热哦。我们之前在河口湖的 Depot 呢买很多，因为很好买。那我们这次也安排了来这边采购一番。中午吃猪排饭，泡饭好好吃。很嫩哦。它的肉质很软，好吃，很好。日本米就是不一样。日本高丽菜。日本高丽菜。多到爆。蔬菜一座山，很大方。我的是菲力跟炸虾。高丽菜单今晚真的超好吃。往左边。哦。好吧，我怀疑起来。对呀、啊，现在还有玩具反斗城哎、欸，台湾已经收掉好多间了，它已经快没了。好漂亮的街道，就要到这一站叫申报丁站。Starbucks。哦。对呀、啊，好漂亮哦，一出来就有星巴克。申报丁。从 A5上去。去逛神田雪具街，好久不见的西瓜卡，去滑雪，我们使命也要拼到这边。嗨，我们来到神田雪具街啊，这里是东京很有名的绿茶水。新宿是逛 LB， 买了很多露营用品的东西。这整套是51000，这边防水系数几乎都是10000。那老爷正在挑裤子，像这样子是31000。11000。Elvin 挑好了哈，贵哈，上上下下光要7000多，7500，对。老爷在 Victoria 买的这一套雪衣真的很赞。对，我们不用买到那种最高等级的，我觉得买这种特价的一整套29000。对，我觉得 CP 值很高哎。它这里面呢、啊、有内网袋，有雪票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侧袋，然后这里面有铺面，这里也有一个袋子，这里有一个袋子，这样子还。
还有他的下身裤子，整件29,900日币，很棒哦。好，接下来我们介绍 Elvin 的雪衣。我的雪衣。Elvin 这件雪衣它比那个29,000特价的还要贵，但材质来讲它就会比较柔软，比较舒服。雪票可以放这里，然后这边有一个袋子，两边侧袋，两边口袋，然后翻进来呢，它这边有一个网袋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小内袋，也蛮多袋子的。这边我都是放卫生纸。哦，放卫生纸。这边我就放脖围，然后这边腰也可以扣起来。然后还有一个旁边侧边拉开来，它这是透气孔。然后这你看两边都有。我们当初在那个韩国滑雪场租借的雪衣就是有透气孔，知道吗？这件是 Javon 的雪衣，是在 Depot 买的。他这件雪衣是 Gore-Tex， 他上面有写 Gore-Tex。哦，在这。他这有写 Gore-Tex， 然后它的材质摸起来也很舒服，然后也很防风防脱水。然后这个有两个口袋，然后这边也可以放雪袋，放雪票，说错了，这里，它这里可以放雪票。生成两个，然后一个鸡肉的串，然后妈妈你要吃什么？上班族的礼拜五就是 happy 啦，整路上我都可以感受到他们的欢乐气氛。我们呢，�刚刚在全家花了7,000多日元，要回饭店吃。哇，好热闹哦！哇，这条街好漂亮哦。6度吃冰淇淋，还不错吧？没有关系啊，没有关系，我觉得很棒。我以为你们要干杯啊！没有啦。这是。你看，全部都 taxi 啊！他们要载那些喝醉酒的人。全部都 taxi。他们现在 taxi 好可爱哦，而且都长一样的车，对呀、啊，好了吗？啊，你看，洋洋说心爱吃的，心梦里洋洋说很贴心哦。这个一个啊，吃不成功还有另外一个，开玩笑的、啊，他可能是叫你这样子比较好吃啊。看你吃好疗愈哦。天哪，这好好吃哦，咬了一半。哦，把吃掉这个眼睛。我已经换睡衣了。蛤蜊汤很好喝哦，全家的那个炭烤都好好吃哦，炸物跟炭烤都很好吃。还有这一卷是那个中国店员一直说这个很好吃的寿司，吃吃看这个炸鸡，好大口，好。太好笑了，嗯，还不会以为说这一卷好吃100块，韩式烧肉，很好吃哦。很好吃，还有那个烧肉的味道。嗯，吃啊、哦，好吃。你要先吃哪一个？你要先吃哪一个？不知道，我觉得这个比较珍贵。男生宿舍们正在跟橘子奋斗，我们家有一个橘子杀手。哇，这么好剥？好甜，但好酸。又甜又酸啊！酸的我喜欢。嗯，好吃。不是，哦 ，so tiny。这个比较好吃，这个酸的比较给妈妈吃。酸的给我吃，我喜欢酸的。哥哥不是说越畸形的，听说越甜，试试看。特别拍一下。这个更大，这个更大颗。不是不是不是，这一颗特别畸形啊。好，试试看。等一下，
我们要印证哦，哥哥说鸡越鸡型越好吃，真的啦，炒面好吃还是韩国炒面好吃？我觉得韩国，我投韩国一票，我投韩国一票。我其实忘了韩国什么味道，韩国超甜超 juicy 的，那你有没有甜？有甜，有甜。你那个是鸡型的吗？对不对？我吃这个比较鸡型。我试一下，樱花。你看，应该还记得韩国草莓，你吃超多的。对啊。吃到吐，吃到吐，最爱草莓，对不对？那第一名是草莓吗？不会吧？有甜，还蛮好吃。有韩国有甜，还是有甜，但是韩国胜。那我吃这个，这什么？这叫 dumpling， dumpling， 很像哦。日本的酸量稍微多一点，那韩国真的是无敌、但这个还不错，就是这个可以媲美韩国草莓。那次跟登登去冲绳买的草莓就没有那么甜，好吃真的畸形的好吃。我们终于到了安平高原，换上滑雪装更帅了。